别让我拖这个啊！这是我自己买的。哎，先生，找你的钱。谢谢。小姐，我真的觉得你很眼熟，我们一定是在哪里见过。你还真能装呀！你有这份演技，你当什么服务员啊？你直接叫奥斯卡拿小金人不得了吗？够了！有完没完的你。 把那条皮带也给脱下来，那也是我给你买的。拿，你不用看了，这鞋也是你买的，谢谢你。 拿着，石天明，算你牛，你有本事，把你身上的裤子也给我脱了。哥们儿，脱吧，脱吧。脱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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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脱
拖就拖，我一大男人，怕什么走光啊？啊，看着啊！ 没事，随便看啊。千万别客气，这个年头，不怕没钱，就怕男人没有娱乐精神，是不是啊？你！哦，原来是个吃软饭的，东西都是女人给买的。哎哎哎，别瞎说啊！ 这身衣服是他非要买、非要逼着我穿的。哎，他身上这套还是我买的呢。你也不看看你买的都是什么山寨牌子地摊货。是啊，我十天明就是买不起名牌，怎么了？对不起，委屈你了。爱穿不穿，不穿拉倒。拉倒就拉倒。哎，小姐别生气，走开。这个地摊上买的水晶耳环，我还给你。还有这三十块钱的墨镜，我也还给你。 还有这衣服，好女不跟男斗啊！哎，你不说你之前怎么回事啊？赌气归赌气，哪能这么欺负女人？是不是男人啊？我跟我男朋友吵架，关你什么事儿啊？你给我闭嘴！喂，喂，还有呢？拖就拖，谁怕谁呀、啊？哎，你别管我，你以为我跟你一样傻呀？ 我里头还有一件呢，这件应该不是他买的了吧？还有呢？还有那手镯，虽然不值钱，但它是我的传家宝。来，拿过来。这个手镯可是咱姥姥去世的时候亲手给我戴上的，你要是想要回来呀，就去咱姥姥坟前亲自要。行。 这个周末，姥姥坟前见。你记得说话算话。这个周末，不见不散。 别碰我男朋友的东西！好。
我接你的。需要多少钱啊？大概2000多。我这儿啊，有点钱，应该够用了。你先拿去。啊！我想起来了，佩妍姐姐，原来是你啊！哎，3年前你是不是在医院里给过一个陌生女孩2000多块钱？不记得了，有这么回事吗？有啊！我说看你怎么这么眼熟呢？我就是那个女孩。哎，你记不记得当时我姐姐急需输血？我身上没钱，是你给了我2000多块钱，救了我姐姐的命。后来我回去找您，您名字都没留下就走了。哎，姐姐，你想起来了吗？太好了，这3年以来我天天盼着遇见你，没想到还真的遇见了。哎，你给我留个电话吧，我回头就把钱还给你。不用了，不用了，还钱就不用了。你只要不动我男朋友，我就谢天谢地了啊！哎呀，恩人姐姐，你误会了，我是真的不认识你男朋友啊。那他刚才说 你踩他脚是怎么回事啊？那只是一点小小的误会。真的，我发誓，我是真的不认识你男朋友，而且跟他半点关系都没有。我要是骗恩人姐姐的话，我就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谅你也不敢。哎，恩人姐姐，你是在找耳环吧？我帮你找。哎，恩人姐姐，找到了。恩人姐姐，你看。太好了，太好了。我帮你拿。你呀，别一口一个恩人姐姐、恩人姐姐的叫啊，听得我怪别扭。你要真记得我恩啊，你就别挖我墙角，别碰我男朋友东西，不然啊，我让你死得很难看。您就放120个心吧，绝对不会的。不过钱我还是得还给您的，您给我留个电话，我这个月发了工资就马上还给您。只要是你敢不知天高地厚打我男朋友的主意，不光会让你还钱，而且还会让你付出比还钱更惨痛的代价。知道这家咖啡店老板是谁吗？是我妈。哎，恩人姐，哎，恩人姐姐，等等我。哎，恩人姐姐，那我帮你捡回来了。对了，恩人姐姐，您给我张名片吧，啊，我回头把钱还给你。哎，电话也行啊。哎，恩人姐姐，恩人姐姐，这个公交色狼。邓总，你要用车吗？啊，暂时不用，我就是过来看看你，怎么样？还适应这儿的环境吗？啊，挺好的，谢谢张总关心。哟，这看书呢？啊，你看真不错啊，好学呀。哎呀，我们公司就是鼓励年轻人能多学习、多进步，将来公司会有大把的机会提供给你们的。那就多谢张总栽培了。哎呀，小宋啊，我这人平时挺随意的，在没人的时候，你不用叫我张总，叫张姐。啊？这样不好吧，张总，毕竟我是您的属下，我要有规矩。哎。对了，昨天在你宿舍的时候，我见到那个女孩，她是你什么人啊？哦，那是我女朋友，滨江大学中文系的，马上就毕业了。是吗？挺漂亮的，跟你也很般配。啊，谢谢张总夸奖。那，在你心里，你觉得我是什么样的？张总，刚才我不是说了吗？您在我心里是
平易近人，而且呢，慈祥善良，就像我妈妈一样。哎呀，你看我这个人嘴笨，我的意思是说呀，张总，因为我从小的时候呢，我妈妈去世的早，所以在我的印象里，我妈妈是很年轻美丽的。哎呦，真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张总。那你说，这美丽和年轻这两个词，是不是对我已经不复存在了呀？不会啊，您现在的年龄啊，我觉得是女人最好的年龄。是吗？张总，我觉得吧，这女人在30岁以前啊，那都不叫做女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她无论从经历啊，从阅历啊，对吧，那都是单薄的、青涩的。而女人在30岁到50岁这个年龄段，那才叫女人，魅力四射呀，就像花开了一样。而且我觉得您现在吧，看上去也就是30上下，是花开的最旺盛的时候。哎呀，你看以前也有很多男人这样夸过我，可是这话从你嘴里说出来，怎么这么可信呢？哎呀，我啊，不瞒你说，今年已经42岁了。我这人呢，早婚早育，18岁我就有了女儿，20岁我前夫给我补办了一个婚礼，30岁我们分居。10年的冷战，不过还好，在前年我们俩就已经离婚了。我的人生就像一部女人坎坷史。算了，不说这些了，一切都过去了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带了一样东西，你看，我差点给忘了，送给你的。哎呦，张总，这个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接受。哎呀，拿着。